更好下六加一直开放循环，好像一样套娃没完没了，最后等于多少？是不是又无从下笔了？大脑告诉你绝对无解无用，只一大堆告诉你快跑，恭喜你成功掉进了我不行的陷阱。今天让这时代你超越，带你飞，仔细观察狮子暗藏天机。难住你的是六加是一个无限循环，直接开放，简直像让你不刷手机就睡觉一样难。所以第一步把它整体设为指数才是真情实事，接着又进大拿题，也就是无限循环更好下六加为题，接着放大找把题，来个平方会怎么样？我们看右边如何变化，最外面这个大更好，平方刷一下就没了，只剩一个老六带着一坨东西，这坨东西它是什么？对，聪明的你已经想到了，这还是题，虽然少了一层，但它还是无限循环开放，所以仍然是这个老六，所以这是题的平方等于六加上题。这时候相信上过小学的你都知道，一元二次方程一想到左边用十字相乘法，题减3乘1，题加2等于0，结果跃然纸上，题1等于3，题2等于-2，算术平方根下不能有负数，答案大致就直接给3，这个老匹夫。世上仅有如此简单之无限套娃题，在无限延伸的更好的迷宫中，每一个加六都像火焰静静的失联，最终首领与3，正如宇宙纷繁的现象背后，总蕴藏着等待被发现的间接真理。